大家好，我是峰哥。上集讲了青鸟一事抄中国歌的争议，今天就不引战了，来玩点轻松点的小游戏。相信大家如果有看上一集，听了我唱赛的都知道，我应该算半个音乐人。那我就请小帮手阿贝准备了十首歌，然后听里面的一小段之后，再回答出另一首有相似旋律的歌。因为世界上有太多歌有相似旋律了，所以应该很简单。大家也可以跟着我一起玩。如果我答不出来，就要接受惩罚，需要喝一口可乐，这非常可怕，可能会让我得糖尿病，所以我会努力争取全部答对。那我们马上开始，第一首是宋梦君的《1厘米的距离》，让我们马上听听看。不是夜曲吗？我弹着小班的夜曲。这题简单啊，夜曲。第二题是 Kola 的 Gotta Go。这里很耳熟 ，YOASOBI 的夜什么什么区，对吧？我 YOASOBI 的老粉，这里很明显就是 YOASOBI 向夜晚奔去。第三首是杨小壮的孤芳自赏。谁会喜欢孤答案？是不想人看穿，最后一点点温暖也被你打散。孤独的人晚上最害怕有。这个也很耳熟哦。我真的很怕黑，每到黑夜来临的时候我总很狼狈。虽然它速度变慢了，不过还是太明显了。 Something just like this 应该是 Something just like this 没错吧。好，继续下一首，下一首是卢广仲的《刻在我心底的名字》。好几次我告诉我自己，这个之前闹很大啦，我记得说有好几首像的，其中一首叫《自由之秋》，没错吧？那首是南征北战的《我的天空》。他的墨镜下面是不是藏着写轮眼？直接复制哎！国外那首好像叫《Hall of Fame》的吧？那一首是这个 Mr. Tom， 只能说这个经典咯。完全没在演的这个 It's My Life。那首是罗冲的《简单的幸福》。有何不可？那首是《洗刷刷》。这个我知道 ，K2G 日本女生唱的。一模一样。下一首是《时间煮雨》。日本的风车。最后一首问心。问问问问你的心，有没有片刻一点点神
心，就当我丢了。这个不会诶，这个不熟诶，只好接受惩罚了。喝一口可乐。那以上就是全部题目了。刚刚我的小帮手阿芬说他完全听不出来我讲的歌哪里像，全部不给过，所以我还要再喝九口可乐。那我们下次见。